台湾时间6月1号，全球韩粉将集结台湾总统府前大会师。一些不能出席这次活动的洛杉矶韩粉们，在罗兰刚组织聚会活动的时候表示，对于不能参加活动，他们深感惋惜。但是如果韩国瑜参选总统，他们一定会回台湾投票支持。加州土包子，赞！加州土包子，赞！加州土包子，赞！我们非常支持韩国瑜这次选总统，尤其是我们洛杉矶的全体党员代表非常支持韩国瑜，我希望他能够全票当选，落实我们所有的心愿。韩国瑜是顶天立地，心口如一，苦民所苦，是台湾中华民国中心的希望。唯有支持韩国瑜，台湾会更好。我们住在加州，台湾安全，人民有钱，我们支持韩国瑜当选。我们是印尼来的，我们是支持庶民总统韩国瑜。我们所有的朋友全力支持韩国瑜参选中华民国总统，因为他勤政爱民，是为中华民国造福。他从去年出来的时候，我就说他是我们的领导，因为他照顾大家，他讲的话非常接地气，也都是讲到我们心里面想要讲的话，所以我们非常支持韩国瑜出来选总统。我唯一支持韩国瑜，明年1月11号，我一定回台湾支持韩国瑜。国家安全，人民有钱。国家安全，人民有钱。聚会上，大家口号响亮，韩粉们热情地表达着对韩国瑜的信任和支持，并表示虽然无法参加这次凯道誓师大会，但是韩国瑜参选总统时，他们一定会在1月11号回到台湾支持韩国瑜。这次誓师大会，中天中望频道也将同步转播。中天中望采访报道。